2021年，元宇宙无疑是最火的概念。无论是元宇宙概念第一股罗布勒斯 Roblox， 今年3月在美国纽约证券交易所正式上市，首日市值就突破380亿美元，还是 Facebook 宣布将在5年内转型成一家元宇宙公司，亦或是在中国，腾讯、字节跳动等互联网巨头及米哈游等游戏新星都争先恐后地宣布加入到元宇宙赛道当中。对于元宇宙，有人说它是炒作，甚至是骗局，但也有人说它是下一代互联网，是互联网的未来。到底什么是元宇宙？元宇宙的底层逻辑是什么？我们应该如何正确认识、看待、拥抱以来的未来？今天开个脑洞，与大家一起探寻元宇宙的前世今生，解析元宇宙的本质。中国最古老的一个故事，庄周梦蝶。梦完之后，庄周说，我也不知道是我梦见了蝴蝶，还是蝴蝶梦见了我，到底是我在那个虚拟的世界里头，还是蝴蝶在那个虚拟的世界里面？虚与实，真与假，感官与意识，有时候你是分不清楚的，有时候你从虚的那一面来想想实，从实的那一面来看看虚，你可能才能够更好地看清楚我们此刻所处的这个环境，这个世界。有一部电影叫《上载新生》，把人的意识和知识上载到数字分身里面去，它跟肉体的你在认识水平、在能力、在表达等方面一模一样，可以在不同的空间里面跟你面对面的探讨问题。这就是三维空间，三维虚拟现实对时间和空间重组，这个重组会释放出来10倍、20倍的价值。虚拟人物、数字人物、数字分身，将来会使整个世界的人口突破肉身的限制，突破环境和物质的限制。现在地球上共有77亿人，在虚拟世界里，可能会有770亿人在里面做生意。社交关系、商业关系会1000倍于我们的物理世界，1000倍于地球上目前总的资源、总的人口，做生意的空间被扩大，10倍、几十倍的消费需求、商业需求就被释放出来。我们不能简单把元宇宙归结为下一代互联网，它是下一代网络。元宇宙是一个虚实相生的网络世界，看见虚妄，才知实相，给你一个全面的、立体的、完整的真实世界。元宇宙实际上早已来到了人间，来到了商业领域。前不久 EDG 获得英雄联盟 S11 总决赛冠军，这场决赛据统计有 4.5 亿人次观看。美国还有一组数据，目前为止全美收视率最高的4个体育竞赛项目，其中已有3项为电子竞技。这就是时代，这就是未来。年轻人喜欢的东西和过去不一样了，他们喜欢电子化的、虚拟的、数字化的竞技，喜欢虚拟世界里面的银河书。现在有几千万的外卖小哥、快递小哥，他们大部分不属于任何一家公司，共享经济的软件平台赋能给了最基层的劳动者，让他们可以自由加入或退出某一软件平台。公司志在一系列数字化技术的冲击下，实际上面临着瓦解。打工人在这些数字技术的赋能下痛并快乐着。上个季度统计数据表明，美国有440万人辞职离开原雇主，这就是数字时代。一整套数字化技术让劳动者能够轻易获得工作报酬，所以为什么还一定要去追求那个 job 职位岗位呢？这就是潮流。 AI 制造之下，虚拟的数字化的偶像已经蔚然成风。从最初日本2次元文化的卡通形象初音未来，到后来参加过央视春节晚会的全息形象洛天依，再到今年年初，清华大学宣布接受第1位虚拟本科生华智冰入学，这是真正具有智能的数字人物。从诞生起，我就对文学和艺术很感兴趣。小兵 AI 科学家们不仅给了我面容和嗓音，还教会了我作曲。大家听到的背景音乐就是我创作的。另外，基于悟道大模型，我还能够写诗、作画。不过，我深深地感到了自己的不足，所以我来到了清华大学继续学习。不过，在清华这所有着深厚计算机传统的高校，我也对自己的身世产生了兴趣。所以我们在谈元宇宙的时候，要知道它不是今天才出现的概念。雪崩这本小说发表在1992年之后，不断有学界、商界、技术界的人在探讨元宇宙，轻易的去否定一个有几十年积累的东西，那显然太草率了。
如果真正了解到元宇宙必然到来的几个道理，我们就会知道不能轻视它、略过它，更不能错过它。元宇宙会帮我们实现在线到在场的飞跃，仅凭能把人类带入虚拟世界这一点，元宇宙就有它存在的价值。人类社会生活在3维现实空间里，互联网带来了2维屏幕。如果没有录音、录像、视频、图像这些技术，时间过去了，没有办法再重启。但元宇宙带来一个3维虚拟的空间，有更多可能性会迸发出来。无论是爱因斯坦相对论下的时光倒流，还是科幻小说里的时空穿越，在3维虚拟空间里面都能做到。这些被重组的时间和空间，也会给商业利益带来10倍、几十倍的扩展。中国已经有11亿月活跃互联网用户，每个用户每月使用互联网的时长已经达到了160个小时。互联网迎来了增长的极限，在互联网世界里，很难再去做规模收益递增、规模成本递减这样的事情。尤其是最近5年，互联网公司商业模式创新变得非常艰难。如果要扩大消费需求，就要增加消费场景，而数字世界不会受到空间和物理上供应稀缺性的限制。这样一个消费场景几十倍的扩展，会带来消费需求几十倍的扩大。真正人类社会的内卷是什么呢？是固守在这个地球，受地球物理空间的限制，就在地球上做事情，这才叫做人类社会最大的内卷。任何想打破地球这个物理空间限制的努力，都是在逃离内卷，都是想引入新的商检，无非就是走2条路，要么元宇宙，要么元宇宙。人类要么就去拓展地球的物理空间，去火星，去其他星系，向星辰大海进发，要么就去追求虚拟空间、数字空间，追求意识和精神的世界。这也是在打破封闭系统，只待在地球上，哪也不去，什么事情都不做，才是真正的内卷。我们必然要去做这件事，打破熵增，引入新的能量，建立一个开放系统。新冠病毒给人类社会带来了巨大改变，极大地推进了人类社会数字化迁徙和数字化生存的进程。疫情期间出现了视频会议系统，但这样开会方法仍然是2维的，我们能不能改良它，把它变成3维虚拟空间，让所有人都能聚集在虚拟的会议室里，面对面开会？有人说这件事不靠谱，因为网络、硬件、系统都不支持。这些问题确实存在，但纵观人类社会，任何一个伟大的架构，想要能够商用和大规模使用，都必须经历具体的场景和具体的需求，在使用得到迭代和优化。有了具体需求，就会有人去改善 VR、AR， 去寻找新的带宽的传输方法，不断迭代3年、5年，就会出现一个体验非常好，能够适应大规模商用的硬件或者软件系统。元宇宙现在或许有弊病或者缺点，但我们要以乐观的态度去看待它的未来。互联网、元宇宙、区块链都是人类为了更好的生存，不断创造出来的新技术、新环境、新空间。从人的角度来说，元宇宙就是一个虚拟的人类社会。这样一个虚拟社会是用一整套数字化方法架构和建造出来的，包括通讯网络 ICT， 也包括互联网、区块链这样的价值网络，同时也包含 AI、游戏引擎等很多数字化技术。这些数字化技术帮助构建一个虚拟社会。元宇宙是人类意识的世界，我们对世界的认知有一个比较发达和完善的认知体系，但对人意识的认知却非常欠缺。前不久，杨振宁先生说，如果你问我有没有一个像人这种形状的上帝，那我告诉你说没有。但是如果你问我有没有造物主，把宇宙从开始就做了很好的安排，那么我想是有的。这些话引起了轩然大波。作为不断解剖客观世界，找寻建构客观世界规律的科学家，他最后认为有很多事情无法科学客观的解释。而元宇宙这种虚拟现实的世界的建立，有助于我们去建立人意识的世界，从而让我们更好地、更全面地去看待客观世界。真实的世界一定包括着意识，没有意识的真实世界是一个残缺的世界。元宇宙是一个可编程的世界，元宇宙基于通讯网络、信息网络和价值网络，通过计算机编程来构建和改造。
将以上4个特点放在一起，我们就能够看清楚元宇宙的雏形。当然，随着元宇宙发展，我们对元宇宙的看法也会逐步迭代更新，逐渐看到一个越来越接近真相的元宇宙。《金刚经》里有一句话：凡所有相，皆是虚妄，若见诸相非相，则见如来。如果我们把如来理解成为真理或真实世界，就需要能把现象看穿，才能看到真理、真实。元宇宙就是来帮助我们这样去认识世界。所以要真正认识这个世界，要虚实相对，虚实相成，虚实相生，这个世界就应该是虚和实，是一体两面。埃隆·马斯克也曾经说过，最终虚拟世界和现实世界是没有办法区分的。他认为人类社会可能就是一个更高文明建立的虚拟矩阵，我们就生活在这个虚拟矩阵里面。埃隆·马斯克的观点和《金刚经》以及庄子的理念高度一致。人类社会千年以来一直在追求如何通过虚和实两方面来更好地认识真实世界，元宇宙可能是这个追求过程中一个更高阶的跃升。在一系列数字化技术的帮助之下，我们突破了某个点，能够在一个更高的维度去看待这个真实的世界。所以，只有看见虚妄才知实相。元宇宙是一个虚实相生的网络世界，它不可抗拒。人类社会发展到达了这样一个必然阶段。在欣赏完元宇宙后，您的脑洞开了吗？如果您是元宇宙中的开拓者，你会怎么做？就放心在下方留言区告诉我吧。如果你今天觉得这个影片还不错，请给这部影片一个赞，并与朋友分享。但先别急着去设计人类元宇宙的架构，因为我们还有许多有趣的影片会陆续分享，等你观赏呢。你只需要关注我们的频道，或者告诉我们您想要看的影片，就可以尽情享受。持续锁定我们，大家一起开个脑洞吧。